比特币波动率已达到最低，短期持有者还是在追涨杀跌，非农数据爆冷，加息看来得挺一挺了。熊市惨剧依然持续，加密货币基金上半年惨淡不堪，加密基金为何如此脆弱？ NFT 市场陷入低迷， NFT 版税又起波澜， NFT 春天不会再来了吗？ ZK Sync Polygon 互怼，一个说对方不道德，一个说对方没有开源精神，到底为哪般呢？柴犬生态发新币再起热度，史币不断的燃烧，价格会不会飞涨呢？用加密货币重新丈量世界，掌握24小时财富密码，一起慢慢变有钱。8月7号星期一，币联何在？我是 Michael。 在今天上午8点周盘结束之后呢，我们已经发布了会员专属的周评，未来一周大饼应该是涨还是跌，我们在哪个价位上进场比较合适，都有我们频道的专属预测，请您参看会员专属周评，希望对您的投资有帮助。好，我们来看一下最近的数据啊。在比特币领域呢，最近的趋势是一个什么样的趋势呢？是一个看跌的趋势，对吧？在过去几天，比特币曾经短暂的跌破过29000，但是有趣的是，短期持有者在跌破29000之后，他不是进场抄底，而是什么？而是卖出他的代币。所以大家看到，过去的一周呢，有大概20000枚比特币在29000或者低于29000的时候被清算了。其实在之前我们的日报当中跟大家分析过，不少分析师都把30000这个整数关口，如果跌破30000的话，会引来短线持有者的恐慌抛售。那这和市场数据是非常巧合的，对吧？那近期看到比特币在30000美元附近是来回横跳的，最近主要抛售的呢，根据链上数据显示，就是在30000或者高于30000的时候买入的这些短线投机的玩家。我们节目很多次跟大家讲，在币圈您不能追涨杀跌，当下跌的时候，这是倒车回来接你，你要上车；而当上涨的时候，你要不断的清空你的短线的持仓的仓位。好，那未来一周比特币的价格，我们就可以把它看作是追涨杀跌的短期投资的韭菜，和一些有既有投资策略在低买高卖的这个买盘势力的一个博弈。大家觉得未来一周谁会赢呢？好，我们来看一个数据啊，就是比特币的已实现波动率。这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过去的一段时间之内，它的资产价格实际上的波动程度，这和价格的涨跌幅还是有区别的。它会扣除掉一些对于价格比较敏感的一些因素来看，它实际的波动程度有多大。什么意思呢？如果波动率越高，证明市场参与的投机和这个价值投资的人会越多；波动率越低，说明市场越平静。那么这个数据现在是什么样子呢？这个数据已经来到了2020年3月份以来的最低波动程度。那从历史上来看呢，每一次熊市后期呢，都会经历一次波动率创新低的时候，这个时候说明市场在累积能量，所以为下一次牛市创造它的市场条件。好，来关注一下最新出炉的非农就业数据吧。7月份的非农就业人数增加了187000人，原来预期是多少？20万人。所以这个数据对于控制通胀来讲是一个向好的，对吗？这个数据呢，也创下了2020年12月份以来的最低的一个就业记录了。另外一方面呢，失业数据从6月份的3.6%降到了7月份的3.5%，这不太好，对吧？接近半个世纪以来最低的就业水平。那另外一个控制通胀的关键指标，就是7月份的这个平均时薪还是保持一个强劲的增长的，年内增长了4.4%，高于市场预期的4.2%。所以现在市场上普遍情绪认为说，本月的这个非农数据呢，开始呈现出经济稍微有一些降温的迹象。所以现在市场上普遍预测啊，美联储在下一次议息会议上会把现行的利率维持在5.5%到5.25%之间的概率呢，高达87%，也就是说不加息的概率是87%，那么再升息一码的概率会是13%。每天我们都会以24小时为单位帮您梳理这个领域您必须关注的新闻，所以要想了解加密圈，看我们频道就足够了。所以你的点赞是对我们工作的一个非常大的肯定。好，我们来看一下啊，回顾一下22年整个加密市场，3AC 破产 ，FTS 崩盘 ，Luna 崩盘，拖着整个行业可以说进入了深熊的模式。所以大家看到，上半年虽然说在美国鹰派言论软化之后，比特币创出了一轮小高潮，但是3月份在加息的影响下，美国的传统银行的危机是有一轮小高潮的，对吗？比如说这个签名银行、这硅谷银行都相继的暴雷倒闭，而且
带领着很多基金呢，现在处境也是非常非常的艰难的。据2023年上半年的统计呢，有接近100家的对冲基金是倒闭了。所以大家看到啊，币圈不但是进入了熊市，传统银行也非常的艰难。那么整个金融市场到底怎么了？我们的去中心化系统还能够正常运作吗？我们先来关心一下这些传统基金的生意怎么样。在今年全球700多家加密货币对冲基金中，已有97家倒闭，约占总额的13%。今年上半年，虽然这些对冲基金的平均回报率为15.2%，但远落后于比特币83.3%的涨幅。市场中性策略的基金表现最差，一到六月平均回报率仅为6.8%，定向压注的基金平均回报率为21.9%。但表现仍落后于比特币。其实传统金融呢走向倒闭或者被取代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在这里我想问一下大家，你是否真的有一个 Web3 的一个脑袋呢？你可以理解 Web2 的事情，可以理解中心化的机构的好处，但你能不能有另外一个频道尝试着去理解，如果中心化的机构，这些以政府信用做背书的机构通通没有了之后，这个世界将依靠什么来运转？金融体系靠什么来承接它的信用？所以提醒大家，要想拥有 Web3 的思维，从第一步开始，您不妨来想一想，如果这些中心化的机构都没有了之后，我们的金融生活靠什么来支撑？您屏蔽掉所有 Web2 的信息，看看 Web3 你能不能找到相关的解决方案。也欢迎在评论区把您的想法写下来，我们一起来讨论。好，我们再来谈谈 NFT 版税的问题。 NFT 的这些艺术作品呢，二次销售补偿给原创作者的支出呢，最高的时候呢是能够达到10%的，所以很多玩家呢对于这个版税意见是特别大的，很多人都会在交易的时候望而却步，对吗？但我想劝大家一点，你要想有好的 NFT 玩，就要对原创作者表现出足够的尊重。如果原创作者不能够从当中，从交易当中获得好处的话， NFT 市场就会越来越差，你的质量会越来越糟糕。 Azuki 不就是一个非常大的证明吗？当你不能创新的时候，你看市场上面的言论是什么样子的。那大家可以看到，像 X2Y2 可以自定义版税， PseudoSwap 更是零版税，所以 NFT 市场版税就是它的晴雨表。最近这一段时间，大家可以看到比特币的价格是在不断的上涨下跌，上涨下跌，但总体的上涨趋势还是保持的，对吧？虽然说整体市场有上行，但是 NFT 市场并没有起色。我们来看一下，据彭博社最近的一份报告称， NFT 市场的交易量从2022年1月的197亿美元骤降了 95%， 版税在1月份达到 2.69 亿美元的峰值，7月份已降至430万美元，因为支付的费率从每笔交易的 5% 降至微薄的 0.6%。 艺术家收入的大幅下降可能会阻碍新作品的创作，从而进一步使已经经历了严重低迷的市场陷入停滞。如果现在 NFT 市场的冷淡是因为第一说版税太高，第二是这个暴雷频繁，对吧？像 Azuki 这样的事件，那么我觉得这是行业自律或者说行业发展过程当中正常会出现可以调整的事情。但如果是第三个原因，大家就得琢磨琢磨了，什么原因呢？大家知道你现在在以太坊上面铸造的 NFT 啊，比如说猴子呀、 Punk 呀，还包括 Azuki 呀，它没有真实的存在以太坊的链上哦，它只是在以太坊上的一个映射。那么这个存储安不安全，能不能够持续的创造价值，稳不稳定，是所有的以太坊上的 NFT 要首先考虑的问题。所以如果市场是因为这个原因下载的话，那起根上就有问题了。吃瓜吃瓜 ZK Think Polygon 代码抄袭战又升级了，到底谁才是原创？冥币下跌就像无底洞一样，那么持有史币为什么不持有 Doge 呢？你怎么看？这个周末的大瓜真是非常的多啊！首先大家看到是火币，对吧？火币传出消息来，还有律师出来说他们的高管员工都被带走，而火币发消息说要求内地员工离开内地迅速逃离，很快就被证伪了，这是个假消息，对吧？那8月4号的时候呢，又另外一场围绕着这个版权或者说抄袭之间的这个问题，又在两个 Layer 2的大厂之间开撕了。什么情况呢？ Polygon Zero 在推特上发了一条推特，他说 ZK Sync 的开发公司叫 Meta Labs， 在没有声明的情况下就复制了 Polygon 的一些开源代码，注意是开源代码。而 ZK Sync 反过来说，我们只抄了 5%， 而且都做了声明。
而且说对方 Polygon 你没有开源精神。咋回事呢？来看一下。对于 ZK Rollup 来说，零知识证明系统是至关重要的，也是颇为困难的部分。这一部分的开发考验着各家厂商的研发能力。 Polygon 旗下的 Polygon Zero 开发了自己的零知识证明系统 Plunky 2 和 Starkey。 这一系统早在2022年1月就正式对外发布。今年7月 ZK Sync 也上线了自己的证明系统，于是 Polygon Zero 一篇博文横空出世，痛斥 Bongjom 抄袭。那就在双方各执一词的时候呢，这个瓜又来了啊！第三方的势力加入了战场，谁呢？叫 Manta Network 的中文社区出来说，你们别吵了，你们那个代码就是我提供的。所以看到整个故事是越来越乱了，对吧？所以说两边都不是原创，都是抄的别人的。那既然都是开源的，又何必争谁是原创呢？大家都是一根绳上的蚂蚱，都是本地狐狸，咱就别演着聊斋了。那这个事情会以什么样的方式落幕呢？我们还会持续的关注。好，我们来关注一下史币吧，好久没聊它了，对吧？史币呢，在上一波牛市当中是涨幅是30万倍的，这非常的夸张。那这个涨幅之下，什么叫拉盘治百病啊？涨幅之下就拥有了大量的粉丝。我相信现在加入史币生态最馋他们的就是他的粉丝量众多，地址非常分散，这是他的优势。所以大家知道有了流量，有了这个关注之后呢，做什么都是香的。所以史币从去年开始就不安分了，我不想只做一个命币，我要做一个综合的生态系统，比如说 SuperSwap。 据说现在他们又开发了这个二层的区块链网络叫 SuperRim， 而且呢要进行开发着史币的 MetaverseSuperSwap、DEX、区块链游戏等等。所以他给社区描绘了一个非常综合的一个愿景，那所有的成员都是非常的上头。那我们也非常期待这个史币 RIM 上线的时候呢，能够让它的币价再来一波拉升，你怎么看？日前是 Ethereum 代币之一 Doge Killer Leash 现已在 Stealth EX 免托管交易所上市，这个代币以530美元一手，在过去24小时内上涨了近 10%。据 Shibrun 跟踪器的数据显示，在过去24小时内 Shib Inu 的销毁率上升了 21.8%， 而总共2886万5778个迷因币被转移到地狱钱包中，目前这些钱包已被永久封锁。史币在过去24小时内涨幅达到了 9.24%。而且根据这个社区的意见呢，史币呢还会发行史币的稳定币啊。虽然说我不觉得这个史币的稳定币有多大作用啊，但是史币这个团队是一个特别能蹭热度、特别能搞事情的一个社群。下一轮牛市只要市场还在，只要狗狗币没有倒，那史币的热度就一定会飞上天。那既然说史币的热度大部分依赖于狗狗币，那为什么我们不直接持有狗狗币呢？好，来看今天的币圈快报。埃隆·马斯克宣布，基于 Meta 首席执行官马克·扎克伯格之间约定的格斗将在 X 平台直播。马斯克发推称，扎克伯格与马斯克之战将在 X 上直播，所有收益将捐给退伍军人慈善机构。截至8月3号， Circle 在过去7天时间里共发行10亿美元 USDC， 赎回16亿美元 USDC， 流通量减少5亿美元。USDC 总流通量为260亿美元，储备量为261亿美元，其中现金18亿美元。Circle Reserve Fund 持有243亿美元。DeFi 项目 Tapio Finance 在即将推出主网之前，继续拓展生态合作伙伴关系，宣布与去中心化交易所 Maverick 集成。Maverick 将成为 Tap ETH 流动性在测试网和主网上的主要交易场所。以太坊二层项目 Base 将于8月9号推出主网，允许应用程序的部署，并为选择的代币开放桥接。此次推出将与多个知名品牌合作，在为期1个月的 On-Chain Summer 节庆活动中庆祝 Base 的发布。Engine NFT 平台宣布将在新的主网络中添加 Polkadot， 从而实现更多区块链间的互操作性。Engine 还计划通过使用 Polkadot 的端链通道技术，提供更高的扩展性和快速交易确认。
好，如果你想每天都收到我们节目的提醒呢，记得在订阅频道之后要打开后面的小铃铛，点小铃铛之后选择打开，这样的话我们每一期的这个内容都会推到您的手机上，哪怕您不打开，您扫一眼标题，这对于了解行业资讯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动作。既然您投资了这个赛道，就要对它的新闻，对它的整个的发展脉络有一个清晰的认知，从感性到一个理性的判断，这是在这个圈子当中保持不败的不二法则。我们希望和你一起挺过熊市，一起慢慢变有钱，明天见。